喝水不能一次喝太多了，有的会那个血糖过低啊。你看这个还会造成喘呢，还有水克脾土诶，水克土啊，会造成湿气重，然后呢，这个痰多了，痰都来自于脾脏诶，大家都以为痰跟肺部有关系，那根源是脾脏啊，它水克土啊，一下子喝那么多的水，伤到脾土啊，湿气重啊，可能以后也会痰多了。